大家好，我是大壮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陈。现在是早上的8点啊，然后呢，跟小陈跟2个孩子出去街上逛一逛，然后买点菜，好长时间没买了，冰箱里面也空了，多买一点的话，他们以后用也方便，省得总是出门买一样买一样，走吧。走吧。哇，给他多买一点。走。我要吃。今天外面呢没有大太阳。不太亮。凉快了。对。就是说现在还早呢，知道吗？对。一家人呢，出门逛逛街。反正平时我工作也比较忙，小陈带着2个孩子呢，出门的确是不方便。有的时候带着他们出去玩，但是你要是说买东西的话，是吧，是挺不方便的。因为你买东西，2个孩子就看不住，就来回跑。这个3岁这个年纪，肯定是比较调皮。这个时间点，菜市场应该没开门吧？应该也有，但是不多了，没多少人。是吗？对，有鱼。走吧，这会儿菜还新鲜。刚上菜。对，刚上的货。那今天拿这个小的豆角吧。行。这有1块8。这不咬你。那几个西红柿不？倒地头了，倒地上了。倒。知道这是什么蛋吗？恐龙蛋。恐龙蛋，这是蜂花蛋，知道了吗？这啥蛋？那个是鸡蛋。鸡蛋。一会儿买几个蜂花蛋，行不行？回去让你们尝一尝啊。妈妈不要照顾。买了这么一大堆了，都提不动，白买呢。黄瓜。你买的是不是太多了？你大兜，我小兜。还得给孩子买点水果呢。那就买点肉吧。哦，对，还有肉。轩轩，你慢点啊，因为你摔了。现在呢，来到这个健身广场，就我们3个人玩呢。小陈呢去买水果去了，买了一大堆了，这得买个过瘾，他也得。这趟搬货可不少。那够了。到回家放冰箱，冰箱估计也放不下。你们家买的菜。买了2大兜。这凉菜这位中午炒了看。好吃吗？吃吧，多吃点啊。今天可把这货办满了。还能盛下吗？货放不下。这没买给孩子买多少水果呢？水果也没买。这也不少花钱，有肉、鸡胸。对，花了93块钱了，那是。是吗？一点点东西都10来块、20块。那肯定了。现在东西都特别贵，你说这西红柿多少钱？2块，我看是2块5一斤。对。在老家这有种的，不用花钱了。对。在这边还。种的没有人家这个样数全，这是真的。对。是吧？我感觉还是没买全，不过就是买着当下吃吧。对。放下了吗？能放得下吗？刚刚好。小葱在外面啊。小葱别放了。对。还有孩子的水果也就别放了。行。肉。鸡胸、猪肉。对。完了。